我最有力量的时候啊，创作的时候吧。我很喜欢我创作出来的人物、故事，因为他们很有生命力。电影对我来说就是一种表达的方式，时尚也是一种艺术表达，而且这种表达很日常。我欣赏有态度的时装，先锋且独立，不跟风，就做自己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今天 Prada 普拉达官微发文宣布，贾玲正式成为品牌代言人。贾玲在今年春节档电影《热辣滚烫》上映之后就热度极高，尤其是用身体力行的形体蜕变诠释了人生无限。为了拍摄，贾玲先是增重了30-40斤，又减重100斤，把自己塑造成了浑身肌肉的女拳击手形象，在电影上映期间引起极大的轰动。另外，拍摄电影时贾玲在拳击台上的对手是全国女子拳击冠军，为了镜头的真实性，她坚持让对方真打。资料显示，《热辣滚烫》于4月10日结束公映，累计总票房34.60亿，夺得2024年春节档票房冠军、观影人次冠军，打破中国影史春节档剧情片档期票房纪录。贾玲甚至还入选了中国企业家公布的30位年度影响力商界木兰，该榜单上还有立讯精密创始人王来春、比亚迪股份执行副总裁李科、华为公司副董事长孟晚舟等。官方在评语中强调，他是演员，也是导演、编剧，还是大碗娱乐的联合创始人。贾玲登上时尚芭莎三月刊封面，这些映照中的服装就是由 Prada 品牌赞助，来自2024春夏系列。碎直短发的贾玲，这个 look 直接上演穿 Prada 的女王，三分松弛感，七分力量感，哎，爆了！全网一边说贾玲穿出自信美，一边夸 Prada 眼光不错。当然 Prada 蹭的可不只是个时尚媒体，还抓住贾玲为电影宣传疯狂营销。在广州路演，贾玲身穿白衬衫、黑裤，鞋都是来自 Prada， 穿出干练范。上海路演，贾玲同样一身 Prada， 黑西装搭配牛仔裤，温柔不失帅气，御姐范拿捏住了。看到这，不得不说 Prada 这一次真的赢妈了。要知道 Prada 可是有着内娱扫黄打非办、史上第一怨种品牌、史上最倒霉的奢侈品牌之称，现在凭借贾玲导演的口碑逆袭，无异于打了一场口碑翻身仗，可以说是干得很漂亮。贾玲的《热辣滚烫》在春节热映的时候就带领了健身市场热度的显著提升。 You only live once， 你只能活一次，人生只有一次的宣言也刺激了一波观影者，看完电影就冲进健身房办卡。据公开数据，春节期间 KEEP 天猫旗舰店单车环比增长219%，跳绳环比增长487.82%，瑜伽垫环比增长182.45%，壶铃环比增长325.74%，旗舰下店 Keepland 北京门店的训练人次也同比增长近50%。截至2月20日，超10万人参与 Keep 奖牌龙年主题活动，为争夺龙年第一枚奖牌开跑。而在资本市场 ，KEEP 也在2月14日港股开市后迎来一波猛增，累计涨幅高59.37%，市值增加约11.83亿港元。除了 Keep 等健身品牌外，拳击赛道也因为《热辣滚烫》的贾玲效应备受瞩目。据美团数据显示，自电影上映以来，与拳击相关的关键词搜索量较去年春节同期上涨了388.4%。大众点评搜索量增幅为257.2%，评论量同比增速达337.53%。成人拳击、拳击体验课、拳击月卡、女生拳击等关键词搜索量，均较去年春节同期增长超10倍。上海、北京、深圳、成都、杭州为搜索量排名前5的城市，在相关用户群体中，女性占比更高，为67.1%。其实，随着亚洲首位 UFC 世界冠军张伟丽的出现，拳击这项运动已经从小众的对抗性运动慢慢走进了大众的视野。热辣滚烫则是继续为这项运动加了一把火。毕竟贾玲用1年减掉100斤，甚至练出了全身肌肉线条，
这种爆改确实能在年关给有想法改变的人一针鸡血。除了时装品牌，贾玲也带起了一波职场穿搭的潮流。仔细观察不难发现，贾玲路演期间的造型经常以西服套装、休闲配饰出现，比如亚麻西服套装加帆布鞋、黑色西装加牛仔裤等等。这种既亲和又专业的穿衣风格还挺适合职场女性借鉴。贾玲是减肥也必定会迎来不少人效仿，但随着幕后故事的曝光，也让大家看到这样的减脂之路并非普通人所能想象。贾玲不仅有营养师、厨师团队为她量身定制饮食计划，确保每一餐都符合营养需求，她的健身团队更是精英云集，整个健身房的人都在配合她的减肥计划，确保她能够以最佳状态出现在公众面前。就是运动能力强，然后底盘稳，然后你就自己就是做这种动作的时候，就是下肢给我的帮助非常大，我上肢力量非常大。